提到家庭暴力，可能很多人都知道可以拨打113保护专线，但你知道台湾的家暴防治法规跟体系其实是在一个令人心碎的悲剧案件之后才陆续完成的吗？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聊聊家庭暴力防治法吧。嗨，Hello， 大家好，我是志奇。在早期的父权社会，丈夫可以正当的管教妻小，女性的权益很不受重视，即使受到暴力对待，也会因为法不入家门的观念而求助无门。女性也被要求要遵守3从4德，并重视自己的贞洁。被性侵的女子甚至可能被迫跟加害人结婚，共同生活。而随着性别平权的意识兴起，这些观念逐渐走入历史，政府也制定了许多保障妇幼的法律跟政策，打破了清官难断家务事的迷思。不过，改革的过程并不是一帆风顺。以家庭暴力防治法来说，就是在一个令人惋惜的案件邓如雯杀夫案发生之后才成功推行的。那今天的影片，我们就要来聊聊这个30年前发生的案子，探讨家暴法的起源与相关规定，以及当今社会处理家暴案的难题。不过，在开始今天讨论之前，先让我们进一段工商服务时间。你也在找一个每天都可以使用的水平锅吗？千万不要错过这款来自日本紫犬印的最新作品。紫犬印研发坚固耐用的水平锅，深受专业厨师的喜爱。这次他们采用了双层304不锈钢包覆铝合金，打造出锅身，材质安全又导热快速，再设计出独特的宽窄双柱水孔，滤水倒汤都方便。此外，透过手工抛光内锅、雾面处理外锅，镜面水平锅不止好清洗，外观更细致。最后搭配专用的滤水网，不管是要清洗蔬果还是穿烫，甚至是当炸网都 OK， 长久使用也不怕凹陷。现在就点击资讯栏的链接看更多的商品资讯，结账输入专属优惠码小77，还能够现折100元哦。案件的主角邓小姐呢，从小就跟着妈妈在板桥从事槟榔摊的工作，也结识了常常光顾生意、从事葬仪业、有共犯杀人前科的林先生。没有想到林先生看上了邓妈妈，长期性侵她呢，并且暴力的威胁邓家人全家，殴打邓爸爸，让他们敢怒不敢言。有一次，林先生呢竟然用硫酸泼洒邓妈妈，导致她受伤住院。在探病时，又看上了还在读国3、只有15岁的邓小姐，借口送她回家，对她强制性交，导致她怀孕。而在当时封闭的社会环境，未成年又未婚怀孕很容易被社会误解为女孩子不检点。最后，在林先生的暴力威胁以及地方人士的协调之下，邓小姐不得不嫁给大了她22岁的性侵犯。结婚之后呢，林先生还是常常酗酒，对邓小姐还有2个儿子家暴。林先生也曾经跑到邓家大闹，绑架岳父，还曾企图强暴邓小姐的妹妹。邓小姐就在这样子地狱般的婚姻里面生活了7年，直到1993年某天的夜晚呢，林先生又喝酒回家，不只对邓小姐大打出手，还扬言要杀邓家全家。最后，邓小姐趁着林先生熟睡，拿水果刀和用来钉棺木的铁锤杀死了自己的丈夫，结束多年来的噩梦。法官在审理这个案件的时候，虽然确认林先生家暴属实，而且邓小姐也自首配合调查，但因为不符合当时法律对于正当防卫或者是义愤杀人的定义，所以最后只能够因为认定邓小姐行凶时精神功能失常，判处3年有期徒刑。因为这个案子造成了社会很大的轰动，也揭露了弱势者面临家暴求助无门的困境。后来在很多的专家学者以及社运团体的推动之下，1998年台湾终于通过了家庭暴力防治法，成为亚洲第一个有保护令制度的国家。那家暴法到底是怎么规定的呢？根据家暴法，家庭暴力呢是指家庭成员间实施身体精神或经济上面之骚扰、控制、胁迫或其他不法侵害之行为。换句话说，除了肢体暴力之外，用精神上面的言语攻击，或是透过经济的限制来逼迫，都属于家暴的一种。而至于所谓的家庭成员，不只包含了配偶子女、旁系血亲和姻亲，还包含了已经离婚的夫妻或者正在交往当中的情侣，只要实质上面同居或者曾经同居过，都有被纳入家暴法保护的范围。而且受暴者呢，也不限于老弱妇孺，男性也可能被用各种方式家暴。那为了保护被害人家暴法要求政府除了设置24小时的保护专线之外，还要提供紧急救援诊疗验伤、住宿安置等等的服务，并且要依实际的需求帮被害人转介经济、法律、心理咨商、就业训练等等的援助，帮助被害人从身体、心理跟经济上面都能够独立自主，远离施暴者。除此之外呢，对于加害人法律也有一系列的惩罚跟限制的机制。
首先，施暴者本身就可能犯了像是伤害啊、跟恐吓等等的犯罪，要接受法律制裁。而家暴法呢，也特别规定，检警或是家暴受害人可以向法院申请保护令。保护令是法院为了防止家暴发生，对于特定人所下达的一系列规定。举例来说，法院可以禁止受令人呢接触、跟踪、骚扰、联络被害人，命令他搬出住所，不能够接近这个被害人的居住地啊、工作场所和学校，或是要求他支付一定的抚养费，接受加害人处遇计划等等。那如果受令人违反了保护令的要求，就等同于犯罪，要面临3年以下的有期徒刑。那就算还没有定罪，只要被告犯罪嫌疑重大，很可能会反复的施暴，检察官还有权呢向法院申请裁定预防性羁押，把他给关起来。而且为了让法律的保护与时俱进哦，去年底家暴法又有了新的修正。这次修法幅度不小，总共修了21条。首先，新法强化了被害人保护措施哦，不只增加了保护令的内容跟时效，还针对性影像散播的问题专门增订了保护的条款。同时，也强化了再犯预防的措施，放宽了羁押的申请要件，增订未成年人受暴的保护条款，限制加害人查阅户籍资料。最后，新法呢也把同性伴侣也纳入保护的对象，扩大适用范围。总体来说呢，对于这一次的修法，学者跟社会团体大多持正面的态度。从1998年至今，台湾的家暴法立法呢，历经了7次的修法，保护的面向跟措施也越来越完整。但可能让人有点意外的是，根据行政院公布的资料，从2014年开始，台湾家暴案件其实逐年上升，到了2022年呢，甚至还超过了15万件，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有专家认为这个趋势可能跟社会环境的变化有关。首先，前几年疫情期间呢，人们待在家里的时间变多，大家相处时间多，摩擦也变多，所以家暴案件变多，似乎也蛮合理的。那以比较大的角度来看现代社会步调快，普遍高压的工作环境，家庭内的照护需求提升，会让人的情绪控管越来越困难。同时，相较于以前现在家暴案件的形式啊，还有成因都越来越复杂。早期的家暴案呢，大多是基于权力不对等的权控型，由施暴者呢用暴力的手段来压制、掌控被害人。但现在女性呢，已经不像早期那么弱势，双方不具备权控关系的情境式暴力案件比率就逐渐提高。举例来说呢，伴侣间可能因为就业压力啊、亲属相处、子女教养、金钱观念等等议题而吵架，然后在情绪高涨的情境之下，就发生了暴力事件。而至于施暴的方式，除了传统的暴力攻击之外，情绪勒索啊，或是 PUA 也是常见的形式。而在这样子的趋势之下呢，双方互控家暴的比例不止增加，男性被害人也越来越多。不过，另外一方面，专家也认为，虽然家暴案件量提升，并不一定呢就代表整个社会的家暴问题真的有越来越多。早期大家有家丑不可外扬的概念，又或者呢是因为种种考量，所以就算被家暴了，也不一定会报案。而在家暴法多次修正之后，社会给受害者的支持越来越多，原本的那些黑数有可能就因此浮上了台面。但是，就像刚刚说的，随着家暴案件的情况越来越多元家暴案的处理其实也可能越来越棘手。有家防官指出，在情境式暴力的案件里面呢，有时很难界定被害人与相对人。有些案件是其中一方长期施加精神暴力，最后伴侣受不了动手，而被打的这边去报案成为了被害人。那这种案件呢，在处理的时候，双方往往会各说各话，是非对错，外人也很难判断。那如果社工跟处理人员还是采取相对人跟被害人这种比较传统的2分法观点，常常会很难同理相对人或所谓的施暴者，他在家庭当中可能也有一些困境需要协助。假设那些让他失控打人的要素没有被看见或排除，或许社工人员也很难从源头去协助双方修补破裂的关系。所以之前呢，我们在这支影片当中也有提到，有些国家呢会设置加害者服务专线，让人意识到我好像快要失控的时候，可以主动打电话协助。不过以台湾的状况来说呢，因为社工人力不足，而且案件量又很大，每个人甚至都要背负结案的压力，这就可能导致一些需要透过长期关怀陪伴才能够复原的个案，没有办法得到足够的资源。最后，在暴力循环的隐患还没有消除的情况之下，就草草结案，留下未来再度发生家暴案的风险。而针对这样子的问题呢，有学者建议除了补足社工的人力跟资源之外，应该要对家暴案实施分级制度，在不同的案件类型当中投入不同的资源。而且第一线的处理案件人员呢，也需要更新观念，拿掉对相对人的有色眼镜，才能够了解冲突发生的脉络，有效解决问题。
在进入观点以前呢，我们先特别的感谢这一期的所有会员哦，因为有了大家支持跟赞助，我们才能够持续运作这个频道，让重要的议题被更多人看见，真的是非常的谢谢大家。那如果你愿意支持我们走得更远，欢迎点击频道主页的加入按钮，成为我们的会员，或者也可以用超级感谢小额支持我们。那话说回来啊，在查资料的过程当中，我们看到了不少让人非常痛心的案例。很难想象30年前台湾女性被性侵之后，居然不得不嫁给罪犯，而在婚姻关系当中呢，也不受到法律保护，只能够独自的忍受性侵与暴力对待，求助无门。就算后来我们有了家暴法，还是会有很多受暴者呢，会因为种种考量而不敢或不愿意报案。有的可能是因为经济问题，有的是不想要让孩子有个破裂的童年，有的可能是因为社会的支持不够。你看到这种阳光照不进去的角落时，我们真的觉得非常的难过。我们认为家庭暴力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议题，它造成的影响远远不只是暴力行为本身而已。本质上呢，家庭是基于爱与信赖所组成的团体，所以家暴的阴影呢，往往会在受害人身上持续很久。有社工师认为，不管是被害人或是加害人，他们都是没被爱够才会变成这个样子。有的施暴者呢，他的童年可能就是来自于一个破碎的家庭，在不健全的环境下成长，长大之后不只可能会家暴，也可能会做出其他危害社会的非法行为。而今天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只能够浅浅的带到家暴议题的几个部分，还有很多面向没有办法讨论很细，但我们还是希望可以透过这支影片，让大家一起注意到这个议题的重要以及复杂的地方。那作为社会大众的一员，除了监督政府让制度跟人力都更完善之外，或许我们也可以试着多多关心身边的受暴者，给他们更多的支持，又或者是透过更多的教育还有讨论，来形塑更温暖的社会氛围，从源头减少各种压力吧。好的，那最后呢，我们想来问大家，如果你被家暴了，你会怎么办呢？ A. 立刻打113通报，因为我对于暴力完全零容忍，一定要给他审罚。B. 我没有办法离开对方所以会试着跟对方沟通，或甚至忍耐一阵子。C. 我不会通报，直接远离就好。D. 其他留言分享你的想法吧。最后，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欢迎分享出去，让更多人一起关注家暴法的议题。此外呢，也可以点击这个地方看看受暴者为什么不逃跑，以及父母惩戒权的讨论。那么今天的这一期就到这边告一段落，我们就明晚再见喽。